最怕你忽然说要放弃。爱真的需要勇气来面对流言。你傻不傻啊？有本事跟我上台上。你真的非常优秀，肯定说真 的爱就有，我为你感到骄傲。你能不能不要再像一个小孩子一样了？改一改你这个冲动的毛病行不行？你能不能温柔提醒我，虽然心太急，更害怕错过你。机子一定是很有准备的，你要让他知道你一直在里。